这么多还不够啊？当然不够。白衣客和燕乐馆勾结，寻找燕乐公主，他们之间一定有联络，而我们却毫无知觉。这里面一定是漏掉了什么重要的线索。把跟燕乐馆有关的典籍全都找过来。这是什么？燕乐馆的院落图。燕乐馆的前门、后门我们都盯过。你是否记得，这个地方应该有面墙？墙？嗯，对啊，这里应该是面墙啊，怎么没画呀？阁下屡次闯我燕乐馆禁地，康某的忍耐是有限度的。在下从来都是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燕乐馆代表的是燕乐，就算你是龙夜湖的座上宾，也没有资格在我燕乐馆放肆。摘掉你的面具！在下从不以真面目示人。我要是非看不可呢？你想在燕乐馆内见血吗？你之前让我调查阿楚的身份，我派人去了，可你又派人假扮成鞋铺的老板娘捷足先登，你这是信不过我呀？你没那么特殊，我是信不过所有人。那你自己出手，事情办成了吗？功败垂成，不过我已经有了新的计划。愿闻其详。无可奉告。你事事让我配合，却不肯以实相告。你把我燕乐馆当成什么了？除非康副使能保证再也不走漏风声。你什么意思？我2次刺杀多米，第一次他已入死局，却突然调转马头离开。从那时起，我便怀疑有人与他暗通款曲，所以我才会让老段出手。结果多米再次被救，老段却死于非命。康副使，这一切很难不让我怀疑你呀。你办事不力，却又怪在我的头上。就算有奸细泄露机密，难道就不会是你们的无面人？看来康副使也不信任我。好啊，不如这样，我们各自清理门户，看谁能把这个奸细找出来。来人，在。将马参使的行踪报与我知。是。图上根本就没有这面墙，这墙是后砌的。燕乐馆砌这面墙，一定是想要掩盖什么。找找看。
华，你怎么样？你撑住，李志华，你别睡着，千万醒醒，千万不能睡着。把我放下吧，我们大不了一把。你别说傻话，你没事的，你一定不会有事的。让。老爷不能进去。老爷息怒啊！老爷息怒啊！小姐还未转醒，正在休息呢。我就这么一个女儿，让开！花儿，让开！花儿，爹在这儿，不要怕。从今往后不会再有人伤害你了啊！花儿，老爷，小姐身上毒已经解了，没有大碍了，别担心了。我的花儿，从小到大，不管你做什么，阿爷都依着你。如今你长大成人了啊，喜欢这样的一个人，阿爷也依着你，对他另眼相看。可是此人不可托付终身。王坤武，你连喜欢你的女孩子都保护不了，还说什么为兄弟报仇？你太让老夫失望了。这件太厚了，这件行。姐姐，你要不嫌弃的话，这些衣服你收下，我衣服多穿不了。不用了，你拿着。有心事啊？没有，一看就有。别灰心，一家不行，我们就多试几家。你手艺这么好，一定能找到差事的。好啦，今天就把找工的事先放一边，我带你出去逛逛，长乐城有什么好吃好玩的，我全都知道。不了，这样不好。听我的，今天什么都别想。给自己放一天假，明日再找。走，走，快点。哎，你看这个，这像咱俩出头。记梦的蝶断了翅，朝花不见枝，随风向天涯去浪迹，谁怜我流离？纵然千里万里，心归处无凭。说迷离。
都酸了。还是谢谢你，你对我可真好。是我该谢谢你，谢谢你来到长乐，让我们再次相遇。你知道吗？今天牵着你的手，拿着竹蜻蜓跑的时候，我又想起了我们小时候，那时候真好，无忧无虑的。是啊，可惜再也回不去了。这些年你都是怎么过来的呀？就那样呗。你走之后，我就开始跟我娘学织布，贴补家用。你呢？我离开后就一路向东走，跟过商队，做过短工，还被人劫过。饿得没东西吃的时候，也偷过东西。有一次还差点死在了大漠。你这一路辛苦吗？还行吧。我这一路跟着商队遭遇过一次沙暴，也算有惊无险。对了，那小胖、霍里古、阿林格他们还好吗？他们都挺好的，只不过当初你不告而别，你走了之后，我们都难过了好久。对不起啊，当时走得太匆忙了，都没有时间跟大家告别。不过好在我们又相遇了。早点睡吧，我明天还要去找工呢。不知道你能不能听得见，可也许你能听见的话，我又不敢说了。其实，在我心里，早就认定你了。我也没想到，我一个边关来的武夫，本应只是长乐的过客。从来没想过自己会喜欢上谁，也不敢奢望自己被谁喜欢。其实我也不知道自己从什么时候开始喜欢你的。也许是我们第一次交手的时候，或许是你跟兄弟们喊话的时候，这些画面总是会不自觉地出现在我的眼前。可是每当我想多留恋一会儿，白衣客的身影又会不自觉地出现在我的脑海里。对不起，一直到现在才敢对你说这些。若你能醒过来，希望你能原谅我。
抓紧抓紧，抓得紧紧。叫什么呀？阿拜尔。别看见打哪来啊？烟乐来的。奔哪去啊？贩卖暮云纱去岳阳。哦，暮云纱，待多长时间啊？也就半个月吧。等会儿，你们不是7月初10就来了吗？这都半个月了，还要再待半个月，不着急挣钱啊？官爷，我们昨日刚到啊。对呀，他们是这个月唯一的一个从燕乐来贩暮云纱的商队。园长哥，平常少喝点酒，记性大不如从前了呀。不对，我不会记错。22年7月10日，阿叔有个姐妹叫阿史兰，7月初10随燕乐贩卖暮云纱的商队来了长乐，我没记错呀，我还看到她的过锁呢。啊，我查查。等会儿啊。你看，7月10日没有贩布的商队呀。他怎么了？哦，袁墨说要找一个叫阿史兰的。掌柜的，我姐姐织的布又轻薄又结实，而且花色还不一样。你看这个就不一样，你仔细看看这织钩，你看。哎呀，你这姑娘到底是你找工，还是你姐姐找工？我姐姐找工，她初来乍到，不好意思开口嘛。掌柜的，我很会织布的，普通织工1日可织4丈，我能织5丈呢，只要他们一样的工钱。对对对，找我姐姐很划算的。那，你除了会织布，还会干别的吗？洗衣做饭、清洁打扫我都可以的。那就每日30文，今日上工。行，你等我一下。太好了，你找到差事了，我终于可以自食其力了。阿叔，谢谢你。那这样，你回家等我吧，我先上工，等晚上我回去找你。好，那我回家等你。等你啊。阿叔，哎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这句话应该我问你吧？你把阿树藏这儿了？藏？我好好的藏什么呢？那你干嘛到这儿来找他？自从余观主下令要寻找燕乐公主，你小子就不对劲儿，行事鬼鬼祟祟，又莫名其妙的让阿树搬到这儿来，现在又在调查阿史兰，你到底有什么瞒着我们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尉迟华受伤了，我们在燕乐馆外遇到了白衣客，他为了保护我，被暗器所伤，到现在还在昏迷呢。怎么会这样？岳母，如果你把我跟尉迟华当朋友，就跟我们说实话。对不起，我瞒着你们是想保护你们，真的。阿叔，她就是燕乐公主。哎，谢谢。下一个。哎，多谢大人，来多谢大人。哪儿人呢？东原人。奔哪去啊？燕乐。哎，谢谢大人。下一位。哪儿人呢？燕乐。奔哪儿去啊？哪儿都不去。哪儿都不去，你凑什么热闹？不是你谁呀？我乃燕乐公主阿史兰，特来寻求大庸庇护。
阿叔的事儿，还请空无兄保密啊。你就打算这样一直瞒下去啊？做燕乐公主只会让阿叔招来祸端，不如就让这个名号永远消失在大漠中。逃避不能解决问题的。不是，那不是，元儿，余关主到处找你俩呢。出什么事儿了？燕乐公主登门了。你是说燕乐公主？对呀，就是燕乐公主啊！这个人你们还认识？就是那个阿史。怎么还不让打喷嚏了？你自己心里知道就行了，别说出来。哦，对，是得小点声。谁成想阿史兰是公主啊？谁？就是你要找的那个阿史兰呢？阿史兰？你不说小点声吗？余关主，你们可来了！哎，出大事了，知道吧？燕乐公主呢？什么燕乐公主啊？我告诉你啊，在没有证明她的身份之前，她就是普通的燕乐流民，名字都不知道真假，还公主呢？还燕乐公主不叫阿史兰吗？这个燕乐公主失踪的时候啊，还不满周岁，燕乐王还没来得及给她起名字呢。我跟你们讲啊，这个事情牵扯到大庸和燕乐之间的恩怨，如果处理不好，会引起两邦纷争，甚至兵戎相见呐。老于，樱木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给我整这套，你还……也就是说，即便阿史兰是真的燕乐公主，你也不会承认？我有几个脑袋敢擅自承认她是公主啊？这件事必须得报请鸿胪寺之后，才可以再做定夺。那你着急忙慌的把我们叫过来干什么？哎呦，我的傻小子，我总得知道这个公主是真是假吧？我告诉你们，人就在后院客舍呢啊！一会儿，无论想尽什么办法，你们两个人得给我验证她的身份，而且问出什么消息来，千万不要声张。我这就去鸿胪寺，一会儿等我回来再说，好不好？啊！一点也消停不了。走吧，空无兄。谢谢你了，谢我什么？谢谢你常在中运会拐弯了，没有告诉老于，阿史兰是赝品。保护阿树，我也有责任。走，我们去会会这个阿史兰。我到底是该叫你阿史兰啊，还是公主啊？我既是阿史兰，也是公主。你可知道冒充公主是何罪啊？我没有冒充，我就是燕乐公主。燕乐公主早就死在大漠了，何来的燕乐公主？我所言句句属实。句句属实。前几日你在阿叔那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说你来长乐是来做工的。你我初次见面，显然你并不相信我。我为什么要如实相告？那阿叔呢？你口口声声说她是你好姐妹，你为什么要骗她呀？我没有骗阿叔。公主的身份背负太多危险，我至今被人追杀，我不想牵连阿树，所以没有告诉他实情。你说你是公主，那你是如何逃出的燕乐王宫？如何长大？如何来到的长乐？我能安然逃出燕乐王宫，全仰赖大庸四方使袁汉景。四方使夫妇得知宫变，貌似把我带出宫，交给了一位忠于我父王的大臣，自己却远名大漠。这位大臣把我送到乡下，躲避了龙突骑的追杀。后来消息走漏，我便离开燕乐。这么多年，我在大漠闯荡，跟过商队，做过短工，还被人劫过。饿得不行的时候，我也偷过东西，有一次还差点死了。好在上天眷顾，我活了下来，终于走出大漠，来到了长乐。故事还挺感人的，可惜我一个字儿也不信。二位还没有看到我的证据，
为何如此肯定我就是冒充？是何证据？我见过阿叔脚上的红夹点，阿史兰的竟然一模一样。他是如何知道阿叔身份的呀？假冒公主，是自愿，还是受人指使？受到大庸庇护之后，下一步会做什么？你既然有这么多疑问，为什么刚才不问清楚？余馆主不是说了吗？要等安少卿示下，未经鸿胪寺批示，我擅自揭穿他，岂不是有违指令？我看你是有私心吧？我能有什么私心啊？我，阿叔因为燕乐公主的身份被人追杀，现在阿史兰自己站出来承认是燕乐公主，那阿树便安全了。你不愿意揭穿他？你这，你说的都对。渊博，你是四方馆议员，这件事情也关乎到大庸和燕乐的关系，你不能只想着阿树。朝廷大事自有鸿胪寺的高官来决定，轮不到我一个四方馆的小吏来操心。难道你就不想知道阿史兰假冒公主的真实目的啊？那我们就陪他把这出戏演完。哎呀，就这么定。燕乐公主上门寻求我大庸庇护，本官已上奏朝廷。我想听听各位的想法，集思广益，商讨一个应对之策。当务之急是弄清这公主是真是假。万一此女是燕乐派来故意试探我方的，那贸然承认她，将疑患无穷。我看不管是真是假，我大庸都该拒不承认。不如将此案交给京兆府，以寻常诈骗案结案，这样就可避免我大庸与燕乐的直接冲突。17年前，四方使袁汉景夫妇为了保护襁褓中的燕乐公主，他们命丧大漠。17年后，我大庸竟要拒不承认燕乐公主。汉景兄啊，你们真是白死了！依我看，不如向燕乐求证此女身份。若燕乐说她是真，便以真公主代之；若燕乐说她是假，便以假公主承之。我来问你，若燕乐明明知道她是真公主，却拒不承认，待我大庸放松警惕之后，他们将真公主掳回燕乐，那又待如何呀？是啊，此女来历不明，身份真假难辨，鸿胪寺此时不宜出面，以免被别有用心之人利用。我看此事就暂由四方馆出面处理，待查明此女真相后再做定夺。是。哎，这怎么弹了一圈又踢回我这儿了？安少卿，阿树，元墨，王大哥，公主，你瞒我们瞒得好苦啊！他都知道了，给我堵家门口了。对不起啊，王大哥，之前不得不瞒着你们。不怪你，我知道你经历过什么，换做他人，也不会承认自己是燕乐公主的。你已经很勇敢了。谢谢你，王大哥。阿史兰呢？你也知道了，街上都已经传开了，说她是燕乐公主，我要见她。现在还不是时候。客舍。谢谢。你该来的总会来的。话虽如此，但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！你放任他们见面，事情会闹大了，收不了场的。你自己说戏要演完，而且我也很想看看，这个冒牌公主是如何应对真公主的。阿树，为什么假冒公主？我没有假冒，
我就是公主。为什么要说谎？我们从小一块长大，你脚上怎么会有红蛱蝶？那是我母族的图腾，王族的印记，我自小就有的。你还骗我？我把你当亲姐妹。你说我骗你，你为何如此笃定我在骗你？不必给我看这个，我若没有看过，也不会画得像。你早就知道我的身份，那你出来顶替我是为了我，还是有别的目的？是不是有人逼迫你这么做的？都没有，别瞎猜了。那到底为什么呀？阿树，我的话你一定要记住，脚上的印记永远不要再让任何人看到了。无面人在四处找你，要置你于死地。现在只有我变成你，你才能在大庸好好的活下去。可是，你为什么突然为我做这些？你先坐。坐。今天如果不是你逼我，这些话我到死也不会说的。你还记得当初那位把你送到黄沙村的叔叔吗？这些话是他告诉我的，也是他命令我这么做的。现在只要大庸承认我是公主，我就能得到大庸的庇护，而你再也不用担心身份泄露，你就能以阿树的名字自由自在的生活了。那位袁大哥，他虽然不信任我，但我能看出来他是真心实意的对你好，而且他也不想任何人知道你的身份。可是你知不知道，成为延乐公主之后要面对什么？你怎么这么傻呀？这些都不重要，而且这么做对燕乐好就够了。叔叔应该早一点把这件事告诉我，至少跟我商量一下。可是我跟他一直没有机会见面。我和他以后见面的机会也很少了，但是你相信我，不见面对他来说更安全。阿诗兰，没关系的。给我的。下午在西市买的，很漂亮，我很喜欢，谢谢。阿树，你那位叔叔……对不起，王大哥，我发过誓，绝不说出他的身份。我倒希望他说的是真的，这样你就可以安安心心做你的小阿树了，管那什么公主不公主。没你想的那么简单。阿诗兰这么做，是把自己推到了风口浪尖上。大庸和燕乐的关系会因为他而骤然紧张。这么严重？是啊，大庸接下来要考虑，是否要承认阿诗兰燕乐公主的身份，而燕乐则要做出决定，是否继续追杀这位已经暴露身份的燕乐公主。无论怎样，两方局势发生巨变，说不定这时候燕乐人已经知道阿诗兰来寻求庇护了。咱们得想好对策。没事，大叔，你就放心回去啊，剩下的交给我呗。去吧。都在呢。关主，红炉寺怎么说？还能怎么说呀？又把球踢回来了呗。你们两个说说，问出什么来了没有？此女除了脚上的刺青，
并无其他证据可以证明身份。那这么说，他很有可能是个冒牌货喽？倒也不是。我是说，他能说出我阿爷的名讳，并且对我阿爷当年救燕乐公主之事了如指掌，我觉得也不能贸然断定他是个假的。你这跟没说不一样嘛！我告诉你们啊，鸿胪寺可下令了，让咱们务必摸清楚情况。行了，都坐下，说后边咱咋办？于馆主，修义认为，不管这燕乐公主身份是真是假，我大庸都应承认。为何呀？对我大庸来说，谁是真正的燕乐公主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她能否为我所用。燕乐百姓憎恶龙突骑发动兵变，无不希望先王血脉复辟，而燕乐公主，则是制衡龙突骑的棋子。到时，就算我大庸什么都不做，龙突骑也会忌惮3分。你把燕乐公主当棋子？事急从权，有所牺牲，不可避免。若他不肯为我所用呢？他在我大庸国土，祈求我大庸庇护，人在屋檐下，由不得他不低头。咱先不说这个法子可不可行啊，就说承认她是燕乐公主这事儿，那就超出我四方馆的职权范围了。修义啊，还有没有别的法子？那便退而求其次，我们可以不承认她公主之名，但给她公主之实。什么意思？名义上，她不过是个来长乐谋生的燕乐女子，但衣食住行、仆从礼仪、一切用度，全部照公主令。如此，我大庸便可进退御书。若到时候龙突骑图谋不轨，我们便承认公主的身份，激发燕乐内部动荡。若龙突骑安分守己，我们则按兵不动。就算有朝一日证实公主身份是假，将其入罪便是，我们也不过是损失了一些钱财而已。佩服，安舍人真是为了利用人家不惜血本呐！啊，我若成为人之渣渣，他就成为我之渣渣。哎呀，好了，你别在那说风凉话了。那你说，你出个主意。我可想不出这么馊的主意，但我得提醒诸位啊，阿史兰当众寻求庇护，这事想必已经传得沸沸扬扬了。四方馆得提防燕乐方面有所行动了。公主现身？是啊，长乐城已经传得沸沸扬扬了。你可知她姓名？就是阿史兰。阿史兰，康副使，咱们在找公主，公主却突然现身，会不会是大庸故意迷惑我们的？不是没有这种可能啊。随我去四方馆，本是要亲自验其真伪。是。康副使，为何又不请自来呀？本使特来迎接我燕乐公主，请于馆主将公主请出，随我回燕乐馆下榻。燕乐公主？哪来什么燕乐公主啊？于馆主，你就不要装糊涂了。康副使，今日一早确实有一位叫阿史兰的女子自称燕乐公主，来我四方馆寻求庇护，但已被在下劝离了。劝离？是这样的，近日坊间传闻燕乐公主流落长乐城，因此有很多适龄的女子就想借此上位。我下了命令，但凡是冒充公主的，一律轰走。公主是否冒名顶替，也该由我燕乐甄别才是。你们四方馆岂可自作主张？若知我公主流落街头，这个责任，于馆主你负担得起吗？方副使，你既然不想公主流落街头，那又是谁让公主流落荒漠，生死未卜的呢？哎，无礼！陈年旧事，其中误会不足为外人道也。于馆主，我们龙业户心心念念记挂着公主，正以全民之力寻找公主，
欲将公主迎回燕乐，共商大计，你莫非要阻拦不成？玉观主，既然康副使执意要见燕乐公主，那不如就让属下去把公主找回来吧。速去速回。是。